在香港，游客最不想坐的交通工具是啥？自从香港可以线上打车，小巴就超过了臭名昭著的的士，成为游客圈口碑最差的出行选择。因为它司机凶、社恐慎选、支付不友好、容易罚款。其实，当你会坐小巴后，这些问题都很容易避开。而小巴又是香港很地道的出行方式。看完这条视频，你就完全不怕在香港坐小巴啦。因为小巴不报站，也不保证每站都停，所以貌似坐小巴不得不和司机沟通。很多攻略教大家学本地人，到站大声说唔该有咯。其实对广东话不好的社恐人士来说，在安静的车上大声说话本就是件很困难的事，更何况报站得恰到好处，就要实时盯着地图，搞得路上紧张兮兮的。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如果就想体验一下小巴，选那些目的地是终点站的路线就行了。这是最典型的4条路线，大家可以截个图，坐这些线上车、付钱、入座，全程不用和司机说话，这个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而且这些线的共同点是要各种爬坡，还可以顺便体验刺激的70迈过弯道。虽然很多小巴支持小蓝支付，但还是有不少只能用八达通和现金，所以还是建议大家这俩至少准备一个，免得上车发现付不了钱。关于这点，最核心的就是不要骚扰司机，不要破坏车子和不要饮食。这3点和香港别的交通工具一样，小巴再多一条，系好安全带，不系要罚款甚至坐牢。而且阿 Sir 是真的会在车上放蛇抓人的。不过之前我还能看到这种提示谁谁谁没系的屏幕，现在呢很少见了。而且我也看到很多本地人懒得系，但保险起见，大家还是不要有侥幸心理。其实小巴真的是我很推荐的一种交通工具，它的通勤效率远超慢慢悠悠的双层巴士。看完视频，不妨解锁这个香港限定的出行方式吧。